Hello， 大家好，欢迎收看国际大风吹。每礼拜来探讨一个有意思的国际话题。这个礼拜呢，碰到美国大选，川普重返白宫，国会也很可能变天翻红，由共和党完全执政。大家可能会好奇的是，明年1月新政府上台之后呢，美国的施政方向如何？川普向全世界，尤其是中国大收关税，希望制造业回流美国的政策会成功吗？美国又一次实现政党轮替，是伤害民主，还是恢复对民主的信心呢？11月6号大选开票当晚的直播节目上，我向台大政治系副教授郭明杰请教了这些问题。那以下就是我们访谈的精华片段。这样子的共和党掌握了国会多数的结果，老师会觉得这样子接下来，甚至他有可能完全执政，这我们现在也不知道，但是大方向感觉是往这边推。那老师觉得这样接下来美国施政的方向，那个施政的顺畅度影响会是怎么样？当然，就是美国其实的这个立国，当然它的宪法里头最重要的宪政精神就是 check and balance，所以它才有三权分立，然后三权分立，同时国会它又采取两院制，你有参众两院，参众两院其实你在参议院当中你是每一州都是有2个席次，但是你众议院却是根据人口的这个多寡，然后来分配这个席次，所以某种程度上，其实这些把这个权力分散本身是美国的宪政的一个很主要的精神。所以在行政跟立法权力当中，最关键当然就是是不是这个执政党、总统的政党能不能够同时控制国会？那国会在同时是参众两院，如果是我们在政治学上就把它叫做是一致政府。那一致政府基本上其实它就是会有很强大的这个施政的这种效力，然后所以很多总统要推的法案，某种程度上其实因为国会基本上是他的这个政党，所以很难会去这个 overrule 就是总统的这个决定，所以就不会发生像我们现在自己国内就是有所谓朝小野大的问题，或者是你有这个国会跟这个行政部门当中立法之间的这个冲突的状况，所以一致政府下你可以想象就是说就会变成是川普的这个所领导的整个行政部门，基本上他所要推行的各种政策其实是应该是很顺畅的，你很难去想象他会有就是这种掣肘的现象发生，所以也因此川普他想做的事情，其实他可能 materialize 的这种实现的这个可能性其实就更大，所以大家如果很关注川普之前所讲的很多的政策，他开的支票，如果对他开的支票，如果他 take it seriously， 他真的要去 move on， 然后他的内阁阁员也真的就是要去 move on 的时候，其实某种程度上国会要去掣肘他其实是很难，所以这个也是为什么就是川普当选下又是一次政府，其实对于很多的国家来说，其实可能是很大的一个政治上头、国际政治上头的一个压力。川普 2.0， 川普第2次回来执政的话，有没有什么是第一任他做不到的事情？他现在答应要做的事情，是不是会推得比以前更顺利？这个 1.0 跟 2.0 大家会觉得其实都是川普，可是其实在这个国际政治的研究里头，其实通常都觉得同一个总统第1任跟第2任是不一样的，是就是第2任比较放肆，是吧？因为第1任跟第2任其实是不一样，这有很多的研究其实都指出。那原因是因为通常第1任当总统的时候，他们把它叫做是 inexperienced， 是没有经验的，因为没有人做过总统，所以当他开始做总统第一次做的时候，其实一定会有很多就是这个没有办法可以一下就是驾驭各个东西，他就这个政策来，他可能怎么连决策都不知道，所以系统性过去对美国总统的研究，通常刚上任的时候，其实都是会有一个手忙脚乱的时期，但是到第2任的时候，其实这种手忙脚乱状况其实就不一样了，因为他已经会对于就是这个他有哪些职权，他在哪些什么事情不可以做，以及就是他做的时候有谁可能会去掣肘他已经有一些互动过的经验，所以他就有这些经验之后，他可以学习之后，他就知道如果他有他的意识，他要去贯彻，他就更知道怎么样去安排他的人事啊，或者是做这些各种的布局等等的。这是以前的研究其实已经指出，但第2个就是第1任跟第2任不一样的第2个最大不一样，是因为美国是总统制的国家，所以通常第2任还有一个就是他有任期，他没有办法再连任，他没有 re-election 的这个压力。那这种政治上头的诱因，其实当然就是说他想做的事情，他就更会觉得可以放手去做，对，一定要放手做，因为他如果再不做，他就没有机会了。所以也就是说，如果川普真心想的，到他第2任的时候，第1任的时候，他也许觉得我还有4年，所以他未必会使尽他的洪荒之力来做这些事。但是如果他到第2任，他已经驾轻就熟，但他又真心相信这是应该做，他就会非常的使用这个洪荒之力，因为他没有机会了。
是，那我们就来看看他可能会推什么东西。是，对。那第一个是我觉得可能也是大家很关切的，就是他在选前喊出说我们要收取全面的关税，这个意思就是不只是之前对中国进口商品的加税，他也要对所有进口到美国的商品至少收10%的税率。那其中尤其对中国的商品还要收60%。甚至还要喊过100-200%，就是如果中国不听话的话，是对，只要100-200%。然后呢，同时他要说我们要让之前纷纷外移的这些产业，就是造成美国铁锈带这边经济很衰退的这些制造业，再回流到美国，所以我用一些这个企业减税的方式来鼓励。那老师觉得这个逻辑是成立的吗？因为也有很多人说关税这样子收下去，最后受害的其实是美国一般消费者，他的物价会被转嫁他们头上去。就针对这个问题，我想就是因为我的专业是国际政治经济学，所以其实某种程度上，其实川普当选之后，其实当然会对国际经济秩序带来很大的冲击。其实你从选前，他只要讲一下要就是对台积电怎么样，那其实股市台积电的那个股票就会就是跳水了，对吧？所以其实他对于这个国际经济的影响其实很大，当然有一部分其实就来自于就是关税的这个政策。他自己说他是 tariff man 嘛，对，他关税侠，所以他一直不断的讲就是这个关税。可是其实美国的这个历史以来，其实一直来贸易议题其实是很大。美国国会第一个通过法案其实就是关税的法案。史上的第一个法案其实就是关税法案，所以关税这个议题其实在美国其实是很重要的，有一种历史的这种源头在那个地方。当然你从现在很多人去理解川普这个逻辑，其实你可以找到很多经济学上的理由去否定它，因为这个你如果课征关税，其实关税它当然就会带来一个就是带来无谓的损失，因为你一定会让这个商品的价格会比没有关税的时候来得更高，而且它会有无谓的损失。经济学上它讲的无谓损失，那某种程度上它也会带来重分配效果。你等于是把消费者就要付更高的这个商品价格，但是你可能保护了就是这些国内其实本土在国际上当中可能没有竞争力的这些美国的本土产业，所以才会有你刚刚一开始提到很多的经济学家对于熟悉自由主义这个经济秩序运作的这个市场逻辑运作人会觉得川普的这些说法其实根本完全没有任何的道理。因为你去想想现在的这个贸易的这个分工，其实都是大家把它叫做供应链的这个概念。供应链概念其实表示这个 trade 已经不是终端产品的直接去贸易，不是你就回到19世纪的时候，是你用葡萄酒然后跟就是这个瓷器之间去就是整品之间的贸易，不是。其实你像以半导体大家经常讲这个供应链为主，其实你是 trade in parts， 对吧？你有很多 component，然后之后你会在不同的 site of production 它 locate 在不同的国家当中，然后去重新去组装，然后去生产。它可能是它光是零件就是从多国进来，然后它组装在某个地方，封测在某个地方，最后再卖到另外一个地方。是 exactly， 所以那就不是完全你只是对于这样子去课征这个，其实很多的时候其实可能会回过头来是伤害美国自己的企业，伤害美国自己的企业的竞争力。所以这是很多人去批评，觉得川普他不了解21世纪的贸易其实是已经有跨国的生产网络的这样子。美国的企业其实他跑到海外，但当然他会觉得没有，你就是应该要在就是美国本土生产制造。可是这个问题就也回到之前台积电的这个创办人张忠谋先生所讲的嘛，你台积电的晶电在美国制造，它的成本就是会比在台湾制造还要来得贵嘛？但是对于川普来说 ，politician 来说，他要的是美国有强大的制造业。那所以就接下来你就会有一系列这些贴补，那又要用这种关税来让这个企业觉得说，你如果不在这里，你就会有这个成本。但是老实说，这样做之后，其实美国如果这样做，其实也不见得真的可以解决这个问题。为什么呢？在实务上，你看到的是现在有很多的台湾或者是这个中国大陆的这些企业，其实就跑到墨西哥去了，多绕，对，他就绕到就到墨西哥去了。所以其实如果你去看这些很多招商的这些，就是真人这些，其实他就是要的，其实都是到墨西哥去，或是甚至像这个之前他们在研究的时候就讲说，像墨西哥他们就专门去做这个
这个电动车的产业，就是因为中国被之前拜登政府有对它课征这个惩罚，那这些很多的这些电动车就跑到了转移它到产线到墨西哥。那美国跟墨西哥边境其实至少在拜登时期其实是可以直通的，所以这些问题反映的事情，如果你推了政策关税之后，其实企业就要想办法去转移，它一定可以找到上有政策下有对策。那尤其是川普时代，他在2017年觉得 NAFTA 有问题，后来他重新renegotiate的时候，其实现在也有美国、加拿大跟墨西哥之间那个协定，在2022年的时候，20年的时候生效，贸易协定生效，所以某种程度上，现在美墨边境还是可以这样做。所以川普如果做的时候，制造业真的会去吗？还相较于劳动成本，其实还是结果制造业跑到墨西哥，还是跑到墨西哥。那当然，就你可以讲说，那川普会不会因为这样就又要重新再 renegotiate 这个原有的现在协定？所以我觉得更大的问题其实反映是川普由于他这一套经济思维其实不 work， 所以变成他可能会面临很多的困难。那接下来他就变成是你就会有很多后续的这些政治的，我讲就是他可能就会觉得，当今天企业跑到墨西哥去，他就觉得是墨西哥人偷走了他的这个工作，所以他就要重新去negotiate，他又要再重新交易。可是问题是重新交易到后面最后一个更核心的是，这个整个去课征关税这事，其实跟现有的国际这个贸易的规则其实是抵触的，因为现在国际贸易认为是你应该要无差别的，你不能够有这个国内跟外国的之间的这种差别，尤其美国是 WTO 的会员的一部分，所以当川普做这些事之后，其实会连带我觉得更大的问题其实是，当他要走美国优先，以美国的重商主义的思维来去重振美国制造业，其实可能就会把现有的这个美国在战后所建立起来，一开始是从 GATT 就是关贸总协定，然后在90年代变成了现在WTO， 这整个自由贸易的规则可能就会全部的重新就是把它破坏掉。那这个其实我觉得，或许这正是他想要的。所以我觉得这个其实从里头，因为它的逻辑不 work，所以我们就会整个回到了这个重商主义，其实就是19、20世纪时候的这些西方的这个先进的工业化国家，他们一开始所做的，回到那样之后就会高度竞争，所以整个环境的现在大家在讲地缘政治因素的这个风险跟不确定，其实就会再更加的加剧。但是川普因为由于他的这个不可预测性，以及他这个经济的逻辑是不按照大家一般市场的逻辑运作，所以就会变成是遇到问题的时候头痛医头脚痛医脚，所以后续的一连串这些政治的要去因应这个经济上不 work 的政策的时候，那更多我觉得是不只是其他国家会觉得非常的痛苦，另一方面其实就是你的这个整个 overall 的这些国际经济贸易的这些规则，可能也会有一段的这个阵痛跟重整的时期。那我觉得这是大家需要比较就是注意的地方。上一次大选结束之后，川普显然是主张说没有是民主党作弊，然后之后就发生了这一个很多暴民闯进国会的事情，要求他不要认证这个选举的结果。到4年后的今天，我想川普胜利了，那目前为止他现在是这个结果是蛮满意的，他没有觉得这次大选有任何不公平。但是民主党这边会不会这样的反应不知道。但是无论如何，他们算是完成了一次政权移转，算是平和的过程。但是对他们来说，这一次美国大选重要的议题之一是对民主制度的信心。您觉得他这样是恢复了吗？还有第二个就是说，那世界各国在看美国选出一个这样的总统的时候，会不会觉得说这个是一个比较民粹理念的总统？会不会美国所一直代表的这种民主的价值观、自由价值观、相互尊重的这种价值观，会不会因此而好像失去了一个领头羊？所以其实我觉得这个其实是蛮重要的一个议题。当然就是因为川普他是一个大家一般把它归类成是民粹主义的这种政治人物，是，所以基本上他就希望的其实是就是这个 bypass 很多的去绕过很多的制度对他的约束，所以只要今天他觉得这个哪一个是他不满意的，他就要去 attack 这个 institution， 或者去改写他的规则，用他的总统的这个权利，所以就很大的这种行政扩权。那这些问题其实就是对于美国人来说当然是很大的这种警讯，但是其实相较于之前，其实老实说之前这个在选前有一些在美国朋友跟我讲说，如果是贺锦丽当选之后，其实更大的民主危机是更大的民主危机，是因为就是川普的支持者就是可能会因为他已经经营了4年，觉得上一次选举已经被偷走了，可是4年之后又被偷走，那这个结果其实可能会变成 violence， 会比4年前的
这个暴力事件其实更大的听说有一些志愿来监票的人，他是带着枪的。对，所以我意思是说，所以也许这个结果其实对于美国来说，其实未尝不是坏事，因为它毕竟就是最大的警讯可能是就是美国陷入内战了，因为选举大家都不服这个选举的这个结果，对吧？因为美国一直向来认为是民主的模范，可是如果万一他因为选举结果输家不愿意认输，而最后让他的这个选举无效，然后陷入混乱跟内战，那这可能对于美国来说其实更大的民主危机。但相较于现在的这个状况，川普其实这个他的阵营就没有理由再去挑战这个结果。那这种状况对于民主党的支持者来说，他们一直觉得川普跟他的支持者4年前这样做，这个背弃了美国的民主的精神，所以因此在这基础上，他就没有任何的理由他只能接受，他没有任何的理由可以来这个去挑战。所以我觉得，也许这个结果对于美国的民主来说，其实可能也许是好的。那所以才会美国经常这个总统宣誓就职的时候，都是讲说是 God bless America 嘛，对吧？对。以上是这一次大选后关于美国未来走向大家可能比较关切的问题。那如果你想知道川普 2.0 政府在外交议题上，例如美中台关系、俄乌战争、以巴冲突会有什么样的影响，我们也请教了东吴政治系教授、国际关系专家刘必荣。欢迎收看我跟刘教授的访谈精华。那国际大风吹，我们下回见。影片最后呢，要感谢所有付费支持我们的频道会员，尤其是每一位干爹干妈等级的会员，每个月1杯咖啡的钱就可以加入频道会员，赞助我们做出好内容，还有会员专属影片可以看，大家不妨考虑一下。那如果你觉得今天这支影片还不错，也请按赞影片、订阅频道、开启小铃铛，就有所通知，就不会错过我们的最新内容喽。